问题是说，我如果像刚刚纵向的话，是输出一个就一个输出，一个输出，这样子就 print 出去，这样就 print 出去啊，一个一个输出。可是呢，我如果横向的话，那就不一样。横向是什么呢？我是全部串完之后再做输出，所以你会发现呢，我这边多一个变数，什么变数？这个 s， 那预设值等于空的，意思就是说，哎，这个变数主要是用来做什么？先串一个，有没有？再换串下一个，再串下一个，一直串到最后一个，要把它串在一起之后，再把它 print 出去，才有办法。因为它不像刚刚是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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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输出，而是最后再输出，所以最后再输出的话，需要一个什么？一个 s 帮我先串 ，OK。那这边也是一样 ，j 预设值等于一，然后 i 等于一到九哈。那这个地方的话 ，s 等于 s 串接哦，特别重要。那 s 预设值是空的，所以进来的话，它会先把后面这个先串起来啊。第一次的话，一定是先串哪一个呢？第一次一定是先串这个一乘一等于一啊，后面加一个什么？比较不一样的地方，这边有一个什么 tab 符号，比如说我后面一定要给它一个 tab， 让它做什么啊？定位啦，定位定到那边。好，那换下一个的话呢，特别重要，这个 print 这个是下一阶，跟它没关，所以它下一个 2， 所以再来的话就串这个2乘2等于2，把它串，所以 s 等于 s 加，有没有？可能不过可能同学这个地方可能要注意一下，那这个 s 主要是串接，串接后面的，然后再串3，一直串到9，全部串完之后呢，就是这一整个这一整个最后的话就一次性把它 print 出去看到结果就是像长得像这样啊。那我刚刚讲过如果你一下子看不太懂到底这个 S 里面怎么串的，没关系，你可以这边设中断点，这边也设中断点，对不对？然后呢按一下这个除错模式，它会先停在哪里呢？停在这个 for， 有没有按4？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呢，因为预设值这个现在里面是空的，它虽然里面是空的然后它现在跑到哪边呢？跑到这边，对不对？那 i 的值现在呢？我先让它跑一下，执行。这个时候 i 的值就出现了，因为 for i 等于1嘛。那1的话呢，接下来我把它串在一起，所以串完之后的话，那 s 现在里面是空的，串完之后你会发现，s 里面的值就在这里，有没有？一乘一等于1，后面加一个呢，拖一支圆，有没有？那换下一个 2， 那就2就串在后面了。所以它会一直串，全部串完之后呢，再把它一次性输出。OK， 这边如果你实在是不能了解里面到底做什么，你可以用中断模式啦，熟悉一下。那这中断模式比较麻烦一点是，可能解析度关系，所以常常要拉来拉去。下面是输出结果，下面什么东西都没有输出啦，所以你最后假设你一直跑了。当然你也可以怎么一次只要把它切回来的话，就从这边切回来。OK， 输出的话我们来看一下。基本上输出就长这样子。那可是有纵向的有横向的，那怎么样把它兜在一起？特别注意这边的话呢有一个 for 回圈，那所以里面的话我要 enter 多一个什么，多一个 j 的回圈，所以如果你要把这个变成九九乘法表的话，像这样子。 OK， 其实只要怎么样再多一个 for j 就可以了。那 for j 怎么改基本上呢，我直接拿这个先来改一下。那你可以把这一行怎么样呢？ Ctrl C Enter 一下，在这边贴上，然后把它怎么样 for j 就可以了。好 ，OK， 那所以会有一个 j， 有个 i， 有个 j， 然后这边的话你可以再下一阶。下一阶的话呢，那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怎么样？也是一样全部串完再输出吗？其实也可以就是那J 的预设，所以 J 的预设值其实这个可以把它 delete 掉，因为它不需要了它其实就是1到9。那我们接下来的话就是1乘1，有没有？然后输出放这边串接，那可是输出会怎么样？来看一下 OK， 你会发现有没有输出？有，可是会有个问题，这边应该怎么样让它多一个什么呢？多一个换行，有没有？在这边怎么样换到下一行，可是现在就少一个换行，
那你想说这个地方要怎么样让它可以换行呢？就是在什么，在这个回圈跑完之后，可以再串一个换行符号。哎，还记得换行怎么换行吧？反斜线 N， 有没有？所以呢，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里。啊，这里是哪里？全部跑完之后，放一个反斜线 N。所以哈，这边的话，我的想法这样，直接按 Enter， back 到前面去。意思就是说，当它这个地方有没有跑完一次之后，它会跳到这边来，然后做什么呢？串一个什么呢？串一个反斜线 N。所以我的想法这样 ，S 等于 S 自己本身哈，再串一个什么呢？反斜线 N， 反斜线 N， 哎，这样子 ，OK， 应该看得懂吧？哦，意思是说跑完一之后有没有，它会先停在这里，然后我加上这一个，哎，最后结果 O 不 OK 呢？试一下哈，执行，按 OK， 好，哎，结果 OK 了，好，哎，我写的一不一样？一样啊，不过我是把它改成什么？加等于，加等于的话就是 S 等于 S 加这个 N， 好，哦，啊。加等于我刚刚讲过了，是比较简单、比较简洁的写法。OK 啊，当然如果说你不习惯，你可以写成 S 等于 S 加上 N， 这样就结果就出来了，应该可以看得懂了哈。啊，只是说呢，可能比较不习惯，应该是哎，为什么这个跑完再到这边啊缩排哦？因为跑完之后换 I 了嘛，那所以他第一次这个 I 是决定他这一列，啊跑完之后的话，这边就加一个反斜线 N， 他就换行了。OK， 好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，第一次是一个一个一个的输出，那用锥就是横向的话是全部串完再输出，那九九乘法表我们也是全部串完再一次输出，这样的话哈，有时候会比较可以做出我们的效果啦。当然你也可以改成什么，串完一个横向的，输出一个。串完一个横向的输出一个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可是我是觉得哈，似乎效果没有刚刚那个那么好，我来一起试一下哈。